新北市政府秀出了内政部的这个卫星空照图，然后说到了原本赖清德老家是一片树林，但是1994年新增了新建物，但是绿营是质疑说这个空照图是不是有经过位移？那您怎么看？不，这个技术问题我不知道了，可能要问专家了。可是那个房子看起来绝对不是一个公寮啊，哦，那就是新盖的房子啊，哦，也看起来也不像是这个40-50年的老房子啊，哦，所以怎么样就怎么样，事实怎么样就怎么样，什么时候盖的，哦，我觉得一定要说它是个公寮，而且你整个我们看那个全幢是有228坪吧，哦，你除了房子以外还有土地啊，那么很大一个面积嘛，那你看过这样的公寮吗？我真的看过很多的纪念的这些地区了，哦，在澳洲，在美国一些地方都看它过去的煤矿、金矿啊，哦，不同的矿啊，那都保留原貌的，哦，连矿坑都在那个地方，哦，然后当时使用的怎么烧水的啦、烧火的器材啦，房子小小的，没有变成这样子，这样怎么变成纪念馆呢？哦，所以我就觉得说，哎，就这么简单。于天不是讲吗？就这个违建给他拆了就是了嘛，这就那么复杂吗？这么简单事做不好，将来当总统吗？给你国家那个比这个事情复杂千倍万倍，那还得了？到你手上去，犹豫不决，然后牵拖一大堆，国事是这样管理的吗？怎么能选你当总统呢？好不好？谢谢。这个赖清德肯定是不会帮于天安排的啦。嗯，这个不，你怎么可以当赖清德帮你站台的时候公开问那个问题呢？对不对？所以赖清德市长已经当场拒绝了，那个场合就非常的尴尬嘛。嗯，这个我认为于天有没有回来帮李坤城其实影响不大，哦，影响不大，哦，影响不大了，哦，这一区，因为于天那个跟基层也很久有点脱线了啦，那李坤城本来就是议员嘛，啊，不过我倒是说于天对那个赖皮寮讲的大实话了。这个大实话，我据我了解，党内是非常多人都这样主张。对，我听说也是，啊，就是，欸，奇怪，你执着这个干什么？这又没多少钱， 对不对？你随便，因为民进党立委很多人都赚了很多钱啊，说这是什么嘛？这也没多少钱，你写，而且坦白讲，大家大概也听他讲说，哎呀，怀念爸爸啦，怀念妈妈啦，就觉得就是。连自己都没办法被说服，亮哥，这有因为党内人士也在透露说，这有不管是内参民调或是赌盘，看起来和侯友宜都越来越近哦，民调接近啊，赌盘啊已经开出了，赖侯票只差300,000哎，欸，嗯，不，所以才会有大群馆啊。这个我的了解是，民进党准备的资料大部分是针对柯文哲，对，因为他还是在打柯文哲炒农地，对，因为他们认为打侯友宜不容易拿到票，嗯，那从柯文哲那边有可能拿到一点游离出来的票，嗯，那据我了解有用吗？问题是有用吗？这样打是会不会越打越反感？据我了解还有啦，还有其他题目啦，是针对柯文哲的啦，是让侯友宜，我觉得，但他们真的觉得可以打得掉然后跑到赖那边吗？因为那些人基本上没有投给侯友宜过了，我讲的是绿跑出来的啦，啊，那侯友宜当然也要去思考，因为柯文哲那边有很多中间选民嘛，你要向他们做最后的呼吁了，说政党轮替大家可以合作啊，共创未来啊，这种话现在讲还有点早了，大概最后一个礼拜就要开始释放这种讯息啊，那这个。这个要一直讲嘛，要一直讲，不然事实上，因为美丽岛的民调一直表现，就是大概有将近42%愿意投给那个在野党多数嘛，啊，那侯友宜的民调一直没有超过40%啊，啊，所以这里就是你的机会了，空间，对不对？然后他有一些地方，有点低到不可理解了，比如说南部云嘉南高屏啊。所以谢龙介跟苏清泉也许可以在最后拉拔一点嘛，那这个新北跟台北就是要做最后的动员，大概是这样。而且台中啊，台中没有赢，这个是难以理解的。嗯，对，因为卢秀燕跟王美惠都这么强，对不对？所以我是觉得这个就是最后要一鼓作气把自己的事造起来了，大概是这样。因为差距真的很小了，对，那。可是我觉得他那个电视脱播的广告一直
都没有非常密集了，在打未来的愿景，比如说你刚刚播的那个，基本上还是在批评民进党执政，他要开始讲他未来愿景啊，就我当选之后，我要把台湾改变成什么样子啊，这种诉求了。对，我觉得现在中间选民真的想看的就是这个。是啊，对，是啊，那中间选民也不是那么讨厌侯友宜啦，就是，可是你要让人家看到你可能带来什么样不一样的台湾啊，就这样。他们两个互相打越凶，对侯友宜越好，越好，是不是？对。所以不管他打什么，他基本上对侯友宜是正面的加分的哈。那侯友宜就不要卷进去里面去搅和。他们互骂我觉得是蛮好的啦哈。因为比如说这个赖清德说这个柯文哲什么司法毛泽东啊，雍正王朝为师啊，他被王世坚在议会里面修理那么惨啊，像是司法毛泽东的人，我觉得他们那王世坚在台北市里修理柯文哲是有名的、这。对对，他可以作证，翰林可以作证，所以我是觉得这是斗嘴啦，斗嘴我们不用去管他。只是斗嘴吗？比如说炒地批这个东西，炒农地和之前最早民进党一直在贴柯文哲丑女标签的这个，是不是多会造成杀伤力？这个买农地不叫炒农地啊，他们意思是这样打的、不是炒农地，就是我买来我去非法盖什么东西，或者我然后出租给人家等等，做停车场大家都需要的、那当然说我们很多人可能不晓得，有些农地可以做停车场，有些农地不能做停车场。不要说柯文哲搞不清楚啊，这种当台北市议员，你是要他搞得清楚哪一块可以做停车场，可不一定搞得清楚。因为做停车场有时候也在奖励措施哦，你那种什么乱七八糟的地都可以做停车场。会因为有时候为了鼓励嘛，大家多多盖停车场，没有建地没有盖之前可以再停车场，让你免空地税。那有一些。这个什么农地啦，什么什么奇奇怪怪的地啊，通通可以做停车场。那只是那一块刚好没有被批准做停车场，就拿起来做文章啦。这个在法律上，柯文哲可以讲说，你给我个程序啊，你给我个合法、啊，我做停车场有什么不好？对对，因为谁需要都市里面没停车场啊，游览车啦、机车啦都是要做停车场。坦白讲，才真的叫功德啊。因为我找停车找得很辛苦，我很了解这个事情啊。而且后来他把停车场的这些这个对跑掉了，对，然后租金就捐出来啦。他如果做夜市，争议会比较大。他如果去盖房子去开店面，有没有？真的有些人就是反正我就随便盖一盖，对不对？啊，容易盖一盖，那做一些小买卖啊，租给人家小买卖，有啊，很多市场都是这样做出来的、啊。对，那你现在就是说，因为选总统要求规格比较高嘛。对不对？全台湾农地做停车场，我跟你讲哈、从北到南不知道几千处，我跟你讲。但是问题就是，你选总统嘛，柯文哲，而且还不是全部他的啊，只有此分行两百分之一嘛。对。因为很多医生啊，大家一起买的哈、对。那做想选总统，就要该把自己的脚擦干净，这是没办法的事情。就像我刚才讲那个侯友宜的这个什么这个学生宿舍的问题，可是现在都不如赖清德，明知道这是不能盖房子的。他申请不到建造，他知道不能盖嘛？那你不能盖，还把旧的盖成新的？那你说好，为了让妈妈过好日子，妈妈一习惯住这里，那我们都能够体谅。那你写一个 I'm sorry， 你干嘛被那个柯文哲批评？你对啊，你就是叫独裁嘛，对不对？凌驾法律之上嘛，凌驾法律之上没有很严重，你就说啊，对不起，我来改过就好了嘛。就像说我们每一个人大概都有交通违规的记录啊，乱停车啊，被检举啊，我不相信。在座的大部分人，你只要开车或者骑摩托车，没有违规的记录都有啦。我不晓得，当然董哥可能比较乖，骑摩托车没有违规的记录都会有。那就哎呀，抱歉，对不对？总是会有失误的时候。啊、可是你赖清德态度不是这样子啊。可他要求别人守法的时候是高度严格啊。就像我们喜欢讲的那个铁路东移啊。怎么可以这样子呢？对不对？我们看了，我们都不忍心。那八九十岁老太太、老先生，对不对？哈，他已经住在那边住习惯了，你硬要拆他，那还告诉他你我换新的房子给你，一换是1000公里外，是不是？不能这样嘛，好不好？我是觉得做行政的人哦，做首长的人哈，在使用法律的、运用法律跟你的权利的时候哈，要懂得自我节制啊。很多事情不是那么严重，不要搞得那么严重。很多事情很严重，你就装着不管。啊，比如，所以难怪柯文哲骂赖清德啊，那个电信诈骗的哈，你没有删得很快，网络诈骗你没有删得很快，诈骗网页赖皮寮上面的 Google Map 你就删得那么快，
南蛮骂你对啊，就是合情合理，你该被挨骂的嘛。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，我吃了两三天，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，睡得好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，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。因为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，才让我认识到克斐尔益生菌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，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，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，相当强大。你知道吗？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，称它是神仙的礼物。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，克斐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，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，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、精神健康的钥匙。对帮助睡眠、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，也因为这不是药，有季节敏感、代谢困扰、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，选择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，做好日常的保养，身体健康没负担。每日克斐尔，时刻美好 ，Good feel feel good， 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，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。